民主选举的重要意义就是透过人民自主的投票行为，要来选出一个多数人所支持的当选人，而候选人则是透过政见的主张要来赢得人民的拥护。但是今年的大选有点奇怪，除了台湾各党各派的候选人竞争之外，似乎多了一股监控的势力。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高金素梅吉瓦萨利。去年九合一选举，执政的民进党由于美国的压力延长兵役为一年，流失了年轻人的选票，导致在九合一选举当中大败。尽管如此，民进党他还是一意孤行地执行了兵役延长的政策。这么样的政策自然也让2024年选举中其他候选人提出不同的修正政见。民主社会当然有表达意见的自由，也当然有赞成还有反对的权利。重要的是谁能够赢得大多数人的支持呢？可是今年的选举非常的奇怪，总是有一股监控的力量在明目张胆的看守。国民党的总统候选人侯友宜，他只是提出有关延长兵役的意见而已，马上就引起了美国的关切。据说美国质问了国民党，侯友宜为什么这么讲？侯友宜是怎么决策的呢？老实说，我并不关心国民党怎么解释，我在意的是美国凭什么这么样明目张胆地干预台湾的民主选举，怎么连一个候选人的政见都要过问呢？如果一项反映多数民意的政见都要质疑，那么台湾还是不是一个人民做主的地方？难怪美国在台协会的主席罗森伯格他会说，美国不会在台湾的总统大选当中选边站，因为美国要看的是是谁会站在美国的立场。美国要这么样全程监控台湾2024年的大选的话，台湾人民的民主权利还能剩下什么？我看只剩下美国的橡皮图章，而且只能在美国核准的候选人上面盖章。台湾人民还需要美国人来教导我们怎么选举吗？民主，民主，台湾人民难道就不能够自己做主吗？那今天的题目是，你是否支持兵役延长至一年，就是从四个月延到一年，这样有支持跟不支持。那我们再来问一中三圈这边的年轻人的看法。姑姑，兵役延长为一年，你们支不支持呢？当然是不支持啊。不支持吗？为什么？分享一下。因为我是96年的。嗯。啊，我也是啊。我跟你讲哈，反正就算在就是不管当多久兵啊，啊最后要台战的话，应该也打不赢啊。啊，然后去除草，除草很棒啊，国军 number one， 台湾价值啊。那我不支持啊，我觉得我们可以再花更多钱买武器。研发核弹呢？研发核弹，对对，我们就不要让美国发现就好了。一开始是因为铀的关铀嘛，铀会被发现嘛，啊，所以你就先做那个，不要用到铀，等到最后要用的时候，再从核电厂赶紧拿一些，他们就算发现来不及了，因为你已经有核弹了。OK， 对对对，好，我也不知道制程是怎么样的。那同学你呢？啊，这个不同意啊，也是不支持吗？原本想说四个月就可以结束了，啊，现在变一年，我觉得变得比较长，先把四个月招过来，对不对？我觉得先不论政治立场，我觉得就是一个时期可以让你去体验一下不一样的生活，不一样的感受。对，因为很多人就像在兵役还没有减少到这么少之前，很多人都说哦，在当兵那年我可能学到了很多，那我觉得这会是一个不错的生命经验。所以就依照这个，我认为我也支持女生有兵役。要完全制度一样，还是女生会去从事一样什么样的训练？我觉得制度可以稍微修改，毕竟以生理机能来说，女生本来就不适合那么大量的活动。不支持，不支持，觉得一年有点太长了。肯定是反对，原本可以笑同学，结果现在不行了。哦，所以你们原本是九四的。如果台湾真的发生战争了，你们会愿意上战场吗？还是你们会怎么做？投降。像读完大学，如果要再继续往上读的话，也可能会因为兵役
先去当兵，然后就往后延，或者是我要找工作之类的，也会因为当兵而往后一年才能去面试。我是看网络上感觉大部分人就是不是很赞同现在兵役里面就是所在训练的东西，所以我觉得如果打仗有帮助的东西的话，可能就是会比较支持。如果台湾真的发生战争的话，你们愿意上战场吗？OK 啊，就主要希望可以保护国家，至少保护 我重要的人不要被受伤，被战争迫害就好。我不反对啊，就是其实它推行是没什么关系的，但我觉得大家在吵问题是包括它的配套措施，以及它真正要实施的时候是在不久将来，大概是2024嘛，下面要有因应的办法之类，而不是突然公布个政策说，我们突然要延长哦，然后就是搞得大家手忙脚乱的这样。现在要选的话，其实还是会支持的，虽然是嘴巴上讲讲之后，但还是会支持。就我不想当兵，所以你是有被影响到的。对 ，OK。我96年，不支持。你是几年次的？93。逃过一年，但还是不支持，那为什么？延长到一年，有延跟没延差不多吧。哦，当然是支持的，因为我是93年次的。合理合理。那如果你是94年次的，你会 不支持啊？你就会不支持。为什么突然变成支持了？因为我觉得一年好像也不错，体验一下当兵的感觉，不要去拔草就好了。不要去拔草，可是很难呢，应该会拔、欸。应该拔个一年。如果是拔一年，我就不支持。那你们觉得女生需不需要当兵？他们不需要当兵，但他们可以去做饭。你说去军营里面洗碗、洗衣服、做饭，差不多。这是我们班讨论出来的，不代表我的发言。我就喜欢当兵的，不支持，我他妈不支持。你们是几年制的？95，可是我觉得 OK 啊。觉得 OK， 所以你会偏向支持，因为他不是薪水可以有加吗？薪水变成26000左右，啊、这样原本是6000，就是之后有东西可以跟人家讲啊。人生经验，我很正向哎，人生经验。那我选不支持，不支持，因为会多浪费6个月啊。我人生会变没有意义。为什么你们都不支持呢？这好像打雷不会赢，浪费时间哎。我觉得不如在外面，然后做一些工作，然后赚钱这样子。你现在又不会战争，那觉得有点确认，应该吧？应该吗？我总觉得快掉下来。意见分歧了，意见分歧了。那你们觉得女生需不需要当兵？男生当多久，女生就要当多久？可以给他们多一点，就是像月经来的时候可以放假之类的，就是或者是不用那么操，就是训练少一点，但基本的体力还是一定要。以色列不是男女皆兵吗？对对对。对啊对啊，啊为什么我们台湾就是旁边有一个这么大的威胁？你还不多准备一点？我支持，因为我都不用当，所以我希望大家都当，因为这样我越爽。你是几年的？刚好93吗？没有，我过重。那、啊、假如今天你没有过重这个问题，支不支持？不支持。我们跟那个中共打架也打不赢，那我们还不如就全部都不要当兵。那你们觉得女生要当兵要？当兵。女生要当兵，可是他们不一定做体能什么，他们可能洗碗啊、煮饭啊、做啊做啊体能的。女人就是，我不要跟我说，我不要跟我说，不代表本台立场，不支持。为什么？可以分享一下吗？哇，怎么了？我原本没有啦，我又要当啊！好好讲话，你们几年制的？我94，我原本95就要当一年，结果他修法之后，我还是要当一年啊！我崩溃了、啊。那以上就是我们民调大对决，是否支持兵役延长至一年？然后支持的人12位，不支持的人39位，这里还有一票。然后因为我们是50票做截止啊，所以就是12比38，因为我们主要访问的都是高中生啊。然后他们就是被影响到的94年以后的这一群，对，所以大部分好像都是以自己有没有被影响到下去投票的。